见人家一身水，是不是应该回去道个歉呢？哎呀，还是算了吧，我要去道歉，他肯定会骂我。 Ha ha ha!
你他妈是傻逼吧？那我还得游过去啊！我操你妈！这鸟骗人也不深啊，这水呀、啊，这都能骑过去的玩意儿，操你妈！妈，你们排大别动。老婆坐下，坐下来比较好。你打不打我？你打不打我？你打不打我？